佢下一步就會有證有據話我管治無方，然之後就會逼阿爹廢長立幼，甚至亂安個罪名，將我斬頭啊！叔叔，我真係唔想死啊！你一定要救我，你真係要救我啊！你哋嘅家事我唔方便插手，況且係你阿爹俾我團處新嘢，我都係寄人籬下，點有能力救你咧？叔叔啊，咁我解鈴還需係鈴人。你唯有同荆州牧言明一切嘅，娘亲唔会俾我见阿爹噶，阿爹只系听娘亲嘅说话，我必死无疑噶。唔得啦，不如我投靠皇叔啊！叔叔对荆州有功，又系汉室嘅皇叔，我谂佢对你唔会做得啲乜嘅。唔好冲动，只有咁样，我先得保得呢条命噶。求叔叔你答应，如果唔系我唔起身。事关重大，慢慢商量，起身先。个死八婆咧，好似唔搞事就唔安乐咁样嘅，真系。我哋嘅难题都未解决到，又点帮刘琦？刘琦要怪咧，就怪佢爹点解揾咗个咁阴毒嘅女嚟做计室。三弟啊，可唔可以安静少少，好好地谂下对策，解决面前呢两个难题咧？大哥，我一个都谂唔到啦，你叫我冲锋陷阵就话啫。其实两个难题可以用同一个方法去解决。点样可以？不假并唔系自己撞跌，而系俾个香炉撞跌。如果刘琦系香炉，蔡夫人提不假，我哋就可以用刘琦去推翻蔡夫人嘅阴谋。军师系话刘琦可以解决到要外江下镇守嘅问题。冇错，就系要刘琦去镇守江下。好啊，咁我哋唔使去江下，死八婆咧又出唔到声。刘琦可以远离个死八婆，冇藉口俾针对。军师呢一招纯粹推舟，就化解咗蔡夫人嘅一石二鸟。好啊，好高招，高招啊！唔得唔得，唔可以俾人知道系我教唆刘琦咁样做啊！死八婆一定会揾嚟做口实，一定会话大哥你干涉佢嘅家事。主公当然不便开口，就等孔明做呢只信鸽。要做到唔好惹人怀疑，蔡夫人耳目众多。孔明觉得将军府嘅后院需要多几盘。那只嘅花卉盆栽点住？哇，军师，关军机大事噶嘛，无端端又讲咩花花草草啫？刘琦大公子最心悬危，后院嘅花卉盆栽可以媲美皇宫嘅御花园，孔明都好想到大公子府上取点心得。哇，军师啊，叔叔佢主公对你嘅悬危好欣赏，昨日都好想到府上开下眼界。叔叔只系关心我呢啲嘢？当然唔系啦。应该上心的他一定会上心。真的？他真的记得我的事？由这里到府上还有大半日的路程，大公子大可在桥上好好休息一下。诸葛军师才智非凡，如果肯为我事筹谋的话，那我就无忧了。悬疑方面我都略懂一二，可以互相印证一下的。大公子请上轿，有什么到府上再说。疾风饮露，飘如红雨，迎烟笑人，兰若朱霞。大公子的确花咗唔少心血。我最近已经无心于园艺。原来蔡夫人都好似多，有机会一定好好请教。我唔系要讲呢啲嘢啊。叔叔冇同军师谈及我娘亲嘅事。仲有啊，个四胆对啲半夜三更，仲要灯火通明嘅先安枕嘅。仲有平时佢主公并冇提及过你娘亲，即系话大公子对袁毅认识好深。大公子年纪咁轻，就咁有见识，一定系晚晚通识光明，阅读典籍。我晚晚阅读嘅系兵书，军师竟然睇得出我阅读通宵达旦。孔明只是见大公子精神不振，眼肚发黑，推断出来啫。军师果然目光如炬，我好想你帮我忙。我不怕开门见山，我的新嘢是求救于叔叔，希望能够解救我被娘亲欺压困局。大公子的家事我不便介入，亦不想听。这棵红花继木，相信主公一定会喜欢，就送给叔叔了。多谢大公子，时候都唔早啦。你要走啦？素闻大公子府上藏书众多，
我都好希望可以参观一下。欢迎。但要阅览群书，可能要多逗留一阵，会唔会打扰到大公子？点会呢？你逗留耐啲，我可以继续向军师讨教。军师请。请。军师，你可唔可以听我讲几句？食不言，寝不语，更何况系阅览群书，要专心、静心。所谓无声胜有声，我点都要讲噶啦。司马迁《太史公书》讲过：虞舜生母早死，后母屡次想杀害虞舜，结果都吉人天相，大难不死。我当然唔可以同三皇五帝相比，我点会咁福大命大啊？只系怕我迟早会俾娘亲杀害啊！苦毒不吃儿，纵使系后母，都唔会做出咁凶残嘅事。唉，军师，你有所不知啦。军师，你真系要救我啊！我书斋中缺咗一本短长书，唔知大公子藏书当中有冇呢一本？正正有一本喺阁楼。军师请，请。短长书摆放在边啊？收咗条梯，军师唔可以再回避我噶啦。如今我哋上不至天，下不至地，总算安全。安全？冇人可以再听到我同大公子讲乜嘢。原来军师系有心引我上嚟阁楼嘅。但我府中都系我亲信啊！错啦，大公子，孔明诸多妻妾，对你避而不答，皆因府上满布蔡夫人嘅艳。真嘅？收葺盆栽嘅、扫树叶嘅，全部都系。唔系点解我会知道大公子晚晚痛失光明？都系蔡夫人自己讲漏咗口。唔怪之佢对我了如指掌咁啊！所以我哋讲乜嘢都要小心。好在大公子有个咁隐蔽嘅阁楼，如今我哋可以畅所欲言。好在有军师你啫。其实在下一早已经为大公子想咗个解救方法。军师快讲。太史公书讲过，晋献公妃子骊姬想谋害晋献公两位公子申生同重耳嘅事，大公子熟读太史公书，应该知结果系点。申生在内而亡，重耳在外而安。大公子应该明白个中道理。军师要我远走高飞？只要远离蔡夫人，大公子就可以摆脱魔掌。如今王祖被杀，大公子应该把握时机去做江夏太守。去镇守江夏？时机可一不可再。但江夏咁偏远，固然可以避开娘亲呢只豺狼，但与孙权为邻，可能孙权系另外一只豺狼。可能，亦可能唔系。但你娘亲就绝对系。孙权咁多年嚟一直同荆州相安无事，只系王祖暴躁性急，先至会起冲突。我睇大公子性情温顺，同孙权唔会有事嘅。而且大公子去到江夏，就可以顺理成章换走你身边嘅人，真真正正摆脱蔡夫人嘅监视，从此无后顾之忧。大公子点咗三次头，应该完全明白啦。与其担心孙权系咪豺狼，不如就首先避开娘亲呢一个咬到我遍体鳞伤嘅豺狼先啊！先斩后奏，即刻带最信得过嘅人秘密去江夏安顿好之后，然后再向你阿爹上报，一切既成事实，蔡夫人都耐你唔何。好，就先斩后奏。你而家睇紧嘅系 TVB USA 官方频道，想睇更多 TVB 精彩嘅节目片段，就快啲揿埋下面呢个钟仔 subscribe 啦！